车场缴费机前，黑衣男不停东张西望，似乎已经察觉自己被盯上。这时，好几名员警一拥而上，爆发追逐战，将他逮捕。春节返台潮开始涌现，一名长期在中国经商的黄姓台商日前隔离期满，回到新北三重住家，没想到却看到陌生男子把这里当成自己家，大喇喇住下来。有当时无得上下注意，大家嘛讲啊，你家己转来，啥物来知影？回家看到陌生人，台上吓得立刻报警。陈姓嫌犯鸠占鹊巢，平时在跳蚤市场摆摊的他，因为和太太吵架离家出走。零星同伙告诉他，曾到疑似无人居住的民宅行窃。陈姓嫌犯查看后，直接搬了进去，一住就是半个月，还偷走珠宝、艺术品，台商损失超过100万元。另查扣呢，涉案人所使用的有压剪、破坏工具等物品。那前案我们调查以后呢，依加重窃盗罪嫌来移送。陈姓嫌犯和同伙落网，不过偷来的上千件赃物，部分已经被拿到跳蚤市场，贱价2500元卖掉。房子被白住，多年收藏品也没了。这个年对台商来说肯定不好过。三立选顾元松、黄大峰、张志豪，新北市报道。